有没有搞错？二月九号，武汉又出事儿，上万名退休的老人因为退休医疗保险的事情呢，包围了这个武汉市政府。因为下雨，大家人手一个雨伞，活脱脱的就是武汉版的雨伞革命。退休医疗保险啊，这个问题的细节，媒体呢已经有很多报道，我们呢就不多做介绍。咱们主要谈啊这件事情一些比较深层的原因。武汉市啊要改革这些退休人员医疗保险啊，无非是少给大家一些钱，多从老百姓那个地方拿走一些钱。那这个事件，我估计北京会非常的恼火，而且啊，很可能很快就能够解决。啊，武汉市政府你必须得让步，甚至啊，不排除有些官员他会受到批评或者是内部的处分。这个原因呢，其实很简单，这种事情啊，中共他没有办法压制下去，他没办法镇压，因为中共做任何镇压，他掀起所有的运动，都有一些重要的方法，还有一个重要的手段，就是打击一小撮，通常不会超过5%，其他大部分呢，他必须通过各种方法啊去笼络住这些老百姓，包括用各种名利、各种手段。但是你想退休医疗保险这个事情啊，你很难用同样的方法去解决。啊，武汉哪位高官啊一拍板，损害的是200多万这个武汉的退休人员啊，他涉及的是武汉的基本上所有的家庭，啊，无一例外。所以这个事情啊，这个当局只能退步，不能用镇压的手段，不能用镇压的方法。你像中共土改去杀地主，你地主是少部分人呢，你右派你也是少部分人呢，反革命也是少部分人呢，对不对？你这个和大部分人呢，没有什么牵连，没有什么瓜葛啊，这是一种杀鸡儆猴的游戏。但是你这个退休的医疗保险，你涉及到几乎所有的人，对不对？所以啊，这个问题它就不能用以前那个方法。当然还有另外，退休人员啊，他生活中最重要的就是生活保障啊，其中健康，你有病要去医院，恐怕是最重要的一个部分，是吧？咱们说人性里面就两个东西最重要，一个是你的欲望，一个是你的这个恐惧。这个医疗卫生它就涉及到解决你的这个恐惧的问题，它带给你安全感。而且因为他们还有家庭，这子女他都要受到影响。这个就是人性里面一个基本的要求嘛，这个安全。一旦这个东西受到冲击，这个反弹起来的力量是难以估算的。还有这一批上街游行的示威啊，都是那些近60岁以上的这个人群。按照中共人口这个资料，这批人占中国人口比例20%啊，这是50年代和60年代出生的这批人，正好是受文革教育的那一批人。习近平啊，最近在中央党校讲话。谈到未来，他说我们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可以预料和难以预料的风险和挑战，艰难险阻甚至惊涛骇浪。所以呢，我们必须增强忧患意识，坚持底线思维、居安思维，未雨绸缪，敢于斗争、善于斗争，通过顽强斗争打开事业，这个发展新天地。这个话非常非常的文革，但它却反映了那一代人的一种思维的定势，一种模式。大家想一想，武汉上街的这一批人，恰好就是有同样思维模式的这一批人。你想，你动了他们的医疗保险，你这个底线是不是就被他踩到了？这底线思维就开始了，这忧患意识于是就要发作啊。所以大家一合计，咱们呢？就去敢于斗争、善于斗争去了，对不对？而且啊，还会通过顽强斗争，咱们要打开一个新天地，对吧？中国大陆这批老人呢，可不好惹，斗争精神特别的旺盛啊。中国一般年轻人都躲着他们，不敢惹。你中共惹了这批人，那可是真的吃不了兜着走。
但是退休医疗保险这个事情啊，只是中国大陆现在问题的一个表面，它里面各种深层的原因分析起来，你可以发现中共其实目前处在一个非常尴尬的一个处境，而且在未来这个事情可能会继续发酵。因为中共维持强力的统治啊，控制整个社会最重要的一个工具吧，叫做恐惧。但是恐惧这个工具啊，到现在已经有点越来越不好用了。咱们说这个社会学里面谈社会运动，通常是一个连锁反应啊，所谓破窗理论呢、啊，一个空房子，如果一个窗户被打破，你没有及时的修复，很快会有更多的窗户都被打破。举例啊，说这个社会暴动中，警察呢必须迅速控制住第一个引发事件那个人，否则他就会出现连锁反应。这个通常在群众里面啊，特别大胆、特别敢于出头、敢于斗争的，一定都是少数、极少数，大多数是随大溜啊，这个跟随者。那你一旦第一个人出手，他没有受到立即的惩罚，那么第二个人可能就会跟进，随后啊，大家一看没事儿，第三个、第四个就会接着来了。警察也好，军队也好啊，你人数一定是比老百姓少嘛。一旦这个群体的行动扩大到一定范围，你就很难控制。这就是中共过去啊一直特别强调要把不稳定因素消灭在萌芽中这个原因啊，它监视要到位，反应要及时，手段要凶猛，才能在第一个和第二个人做出动作的那个时候及时阻断这个连锁反应。所以要对社会啊严厉的控制，一旦动手，你就必须足够的震撼，足够的震慑，你要制造出足够的恐怖的气氛。以前中共都是这么干，但是最近呢，这个镇压机器也会出问题了。比如说最近一段时间，中国发生了好多群体事件啊，包括白纸运动啊，什么烟花革命，什么讨薪运动啊，这个中共都是及时出手了。处理了第一个、第二个这个做出动作这些人，但你却没有弄出很大的一个恐怖气氛来。你比如说白纸运动，中共可能抓了几十个人，对不对？但你不敢公开啊，你不敢公布，你也不敢声色俱厉的去严厉处罚啊。到现在，这些镇压还是秘密的私下进行，没有示众。但你想，老百姓不知道，所以对一般的中国民众来说，你中共改变了清零政策，显然啊，是我们抗疫成功了，你没办法做出让步，对吧？而对于那些带头的人，哎，我也没看到你他受到什么严厉处罚，那这个公开的恐怖你是没有出来的。烟花革命也是一样啊，你各地政府放软身段了，让步了，你的法律法规都还在，但你各地政府啊，包括公安警察，大家睁眼闭眼。过年过节大放烟火，也没听说谁被抓被严惩等等啊。这个东西啊，你回想一下，在中国古代啊，在其实全世界都一样，如果有人犯罪要杀头要干嘛的，必须要在大庭广众之下啊，这一刀砍下去啊。中共也是一样，过去啊，过年过节都要枪毙一批人，一大批，首先怎么着，五花大绑，绑上那个卡车，然后游街示众，宣布罪行，然后在这个人山人海的这个观看之下，一枪毙命。这种方式就是要用足够的恐惧来维持这一般大众的服从。但最近这几场运动，这个东西啊，没有了。倒不是说啊，中共你少了什么这个暴力之气，而是时也。视野，那些恐怖手段并不适用最近发生的这些事件，但这些事件呢，它却足以给中国大部分人造成跟风行动的这种心理暗示。但再深究下去，更重要是中共整个专制机器它开始松动机械工程设计里面有个原则，能够用一个零件
解决的问题、完成的事情绝不用两个。啊，这个原因很简单，两个零件出问题的可能性就比一个零件啊要大一倍，这个成本就高。国家机器更是这样，也是一样的。越是复杂，越是精密的这个制度设计，它维护的成本也就越大。啊，你没错，你中共的这套体制极为复杂，极为严密，通常来讲也相当有效，但是呢，你运作的成本也非常之大。网上经常有网友拿来总结，说这个汉朝的时候啊，几百个老百姓养一个官员；唐朝的时候，几百个老百姓养一个官员；啊，到了清朝大概是100多啊，这个老百姓啊养这么一个官员吃闲饭。这个比例呢，和美国、英国现在的情况就差不多了。那现在中共这套制度，它是28个老百姓养一个官员，这些啊都是钱，都是成本。因此啊，一旦你的经济出现问题，尤其是政府财政出现问题，你整个机器的运行你就会有严重问题。啊，我是用牛耕地，那只需要牛呢健康啊，这个铁犁啊整个是基本完整，咱们就可以干。你要用拖拉机，你涉及的环节就多很多啊。除了拖拉机本身这个机器之外，你还有汽油啊，还有机油啊，你还要弄一条这个土路啊，一条维护一条路，你还要准备各种各样的零件配件等等啊。你其中一个零件出问题，整个系统就不能运作，对吧？这就是这个道理。中共这一套非常复杂的系统，它需要依靠大量的金钱来维持运作，这是中国大陆政府行政开支比例特别特别高的一个原因。所以现在中国的最深层的问题就是经济出了问题，尤其是各级政府的财政收入啊，出现了大的问题，于是这个机器啊，它当然它就开始卡壳了，是吧？有关中国大陆经济下滑和政府财政啊这个大窟窿，咱们今天不详细说，有目共睹啊。因为咱们谈一谈一个连带的问题，那就是官员躺平啊，也就是中共说的懒政惰政。现在在中国啊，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一个现象，各级官员呢，包括基层的公务人员，都非常普遍出现这个躺平的现象。中共呢，想从政治觉悟的高度去解决这个问题，那这根本就是缘木求鱼嘛，因为这个涉及到基本的普通人性啊，你没有钱没有利益，他一定会这样。很多研究政治的专家认为，制度决定了一切啊，我认同一半。还有一半呢，那是因为在这个世界上成功的体制或者成功的企业，首先你必须承认人性，尊重人性，而人性无非就是趋利避害而已。中国大陆现在经济下滑，各地公务系统都开始减薪了，多的减掉一半，少的也减掉20%、30%啊，也有40%的。然后当局还希望这些官员们干更多的事情，操更多的心，显然这是不现实的。所以现在中国面对的各种危机本质上都是经济危机。好了，经济危机怎么解决？习近平开出了一个完全错误的药方，所以我们会看到这个危机会越来越严重。外国的例子咱们不说了，中共建政之后经历了几次大的经济危机，一次是60年代初饿死几千万人，对吧？一次是70年代的后期，两次啊，这个中共的解决方案其实都是一样，就是中央放权，你最高权力者把权放下去。60年代毛泽东退居二线，刘少奇去搞那个三字一包，70年代末是地方财政包干啊，然后政企分开，改革开放本质都是把集中的权力下放。而你现在习近平你在北京开出来的药方，
它是什么？是集中权力。习近平最近啊，在中央党校那讲话里面再次强调了这个啊，他要面对未来的疾风暴雨啊，这个惊涛骇浪，他就必须毫不动摇坚持党的领导。这个党的领导说白了就是他们那几个人的领导，对吧？要把所有的权力完全集中在他们这几个人的手里，这显然是一个反向的动作。因此中共现在实际上走入了一个负循环，集中权力你就经济下滑，经济下滑你这个体制就松散，而体制松散呢就导致他就急啊，就进一步的抓权，这整个就是一个负的，直到彻底崩溃。说实话，这是所有的共产党专制国家倒台的共同的原因。东欧如此，前苏联如此，中共也必然是如此。好，咱们今天呢就谈到这里，非常感谢，咱们下一次再见。